点点，我们回家了。今天的天气还是比较凉爽的，因为刚刚下过雨了。又看到了这只小白狗了，和我家小白小时候真像，配色都是同款的，睫毛好长，还放着肚皮让我摸。这只小奶狗真的好像小熊一样的。还是一只小母狗，和我玩起来了，真的太好玩了。这个小肚皮，你不会是要跟我回家吧？天真无邪的感觉，越看越像我家小白小时候。这只小白狗是我们这个小区的一个好心人收养的，现在外面的流浪狗太多了，这只小奶狗非常可爱，忍不住还想摸一摸。不可以咬我。又调皮了，直接萌翻了，无处安放的小爪子。好了，不和你玩了，我要回家了。